猫咪，猫咪，它今天还在那草坪高地晒太阳，那个菜。猫咪，你要过来不？啊？来，猫咪来嘛，来，哦，跟到菜里头过哦，来，老板给你腾开，来。来，那会儿种菜，它生养的很，不得走，一辈子都不。我来，猫咪。
我还以为你还没回来，你回来了，你没等我呀？啊？吃啊！你要吃啊？我不得吃这个，我给你弄点嘛。吃啊！你天来，天！我来，你还不快出来？